现在我们来到了长沙河西尖山湖公园，我们所处的位置呢是它的一号停车场，它还有两个。这个停车场呢很大，而且是免费的。大家注意看，这里呢很多车位。我听朋友说呀，这里可以停很多房车，也确实看到了一辆 C 型房车，这还有一辆大通的，估计是床车。这个停车场到底怎么样呢？水电设施呢？我去找一找。我沿着这个停车场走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环境。以后到长沙来，可以在这个停车场住点。这就是停车场的进口了。它这上写的有公厕，我们看一下。一般有公厕就好办了。那里边就是尖山湖公园了，然后这里就有一部伊甸园的房车，是东风御风的房车 C 型，看来这部车停了很久了。这个停车场啊挺大的，车位呢还挺多，可以到这儿驻车。我给他探秘一下这个公厕，如果公厕好的话，那么这个地方是一个比较好的驻车点了。那我们的车，哦，它这个公厕不在停车场里边，它是在这个公园里边。现在我们就沿着路往公园里走，看看这个公厕有多远。现在我们就进到这个公园里边了，这是直饮水，我看看有没有水。嗯，还是有水的。这个公园呢是健康步道，这边呢就叫做尖山湖。尖山湖呢它是位于东方红街的，这边呢有一个服务设施，有商店，哦，洗手间我看到了，在这里，这是客服中心了，这有洗手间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洗手间，也有水。旁边呢还有一些商店，买点吃的吧。好，买点东西。这个服务中心呢，卫生间是24小时开的，有都有水，不关门的。距离这个停车场呢，直线距离呢不到100米。你现在从这儿都可以看到我停车的地方，所以说这里还是很方便的，驻车。然后这个环境很好。起来以后呢还可以搞个锻炼，你看不少游人呢。哦，补充一下，这地方也可以停拖挂的，它还有两个停车场，这呢就是停车场的出口了。好，上车吃点东西吧。